场现场交给郭老师。在自信与勇气的考验下，老板队取得了胜利，但是老板队的比分仍然落后于员工队。接下来两队角逐最后的角逐，一面是明星队长大鹏，一面是美女嘉宾杨欣。老板队是否能够反败为胜，让我们与您一同期待。欢迎回来，这里是辽宁卫视你好达尔文。我身后有两个圆筒，这是我们的圆筒环节，我们会请两个队的队长分别进入他们相应的圆筒里面，然后在里面回答我们的问题。来，我们先请出大鹏。来，我们看一看员工队是哪一位队长来进筒啊。女中豪杰，来，有请杨欣。杨欣就是胆大心细，颇有耐力，什么都想尝一尝啊。待会儿你要进到这边的桶里面，然后两位回答我的问题。里面有个小凳子，坐在里面，如果你回答对了的话，我们给他添上一格水，如果你回答错了的话，就给你添上一格水。双方最后谁实在坐不下去了，一站起来就算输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听明白了吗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威亚士。马上开始，我们邀请大自然来监督我们的整场圆筒环节。来，有请大自然。我站起来了。大自然代表正直、公平、无私、博爱，他要监督我们的圆筒环节，保证我们比赛尽量公平、公正、公开。这边是大鹏，这边是杨欣啊。那么刚才我们说过了，大鹏这边的分数低，所以我们要给大鹏先加上一格水。开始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可以了。好了，你听题。公司在旧的时候曾经被称为什么？三个选择 ：A. 府衙 ，B. 官衙 ，C. 公班衙。没有单位啊？啊？没有单位啊？哎呦，府衙、官衙、公班衙。为什么叫公班衙呢？蒙的。恭喜你，恭喜你，蒙对了。鸦片战争之前，中国人对英国东印度公司的称呼叫公班衙。恭喜你，很遗憾，他答对了就要给你加上一格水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没有办法，待会儿你答对了，我们还给他加水呢，好吗？嗯。来，给杨欣加上一格水。好了。杨欣，请听题。企业营业执照的颁发部门是哪里呢？ A. 人民法院， B. 工商行政管理部门， C. 街道办事处， D. 税务部门。他说的是 B. 工商行政管理部门。恭喜你答对了，加水，给大鹏加水。今天的嘉宾呢与往常是不一样的啊，有区别。你对他们俩熟吗？不太熟悉是吧？啊，这边叫杨哥了，两哥了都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稍微差一点不要紧的啊，没事啊。两哥，你还要两哥啊？